Hello，大家好，一直在看《乘风破浪的姐姐》。当然啦，看这个节目不是为了八卦，看谁招人喜欢，或者看谁又抛红了谁，或者节目组有内幕。看这个节目其实是一直很佩服那些姐姐们突破自己的勇气，有欣赏她们给我们带来的视觉和听觉上的盛宴。最新一期的《乘风破浪的姐姐》有两位我特别喜欢的歌手金莎和白冰，他们在排练的过程当中，我看见他们有咳嗽，还有咽痛。金莎就咳了很久了，听她说，然后白冰呢，听她排练的时候，声音都简直唱不出来了，所以我一直很担心这会他们的比赛会受到影响。但是就像大家所知道的一样，然后他们唱得非常好，简直惊艳了。一曲仰视而来，堪称完美，简直就是天籁之音。白冰呢，在排练的时候，他的一句话就是我觉得他很了不起，他说就算嗓子破了也要唱。这一句话也必须要有很有敬业精神的人才可以说得出口。认识金莎呢，是她在2010年的一曲《星月神话》，然后她的这首歌广泛的在全国传唱，只能被模仿，没有被超越。她的声音依旧那么甜美，10年过去了，人也变得越来越漂亮，而且声音还是依旧那么甜美。节目中他咳嗽得很厉害，不停地咳嗽，在我们医生这一方面来看，他是需要休息的。然后白冰声音哑的都唱不出来了，他是需要这种情况是需要休息的，但是情况又不允许他们休息，他们必须参加比赛，也不是说必须，他们就是自己的敬业精神要求他们自己要参加完比赛，所以呢，他们就请了专业的医生。从结果上来看呢，这个治疗还是很有好处的，因为他们完全没有影响他们的比赛，就是咳嗽还有声音哑完全没有影响他们的比赛。所以让我们来看看他们的比赛先吧，是不是非常好听啊？一曲仰视而来，把甜美的声音、空灵还有气势的声音完美的结合在一起，简直就是听觉的盛宴，非常好听。其实一般来说呢，咳嗽还有音哑在1个星期之内都很难好得了，然后都需要休息，多喝水，不要大声说话。但是呢，对于歌唱就是歌手来说，声音是很重要的，对于他们来说就是生命声音，所以呢，我希望他们能保护好自己的声音。在节目当中呢，我看见金莎有在她的咽喉部位贴膏药，其实这是一个中医的一个治疗方法。然后在训练过程当中，我还看见金莎还有白冰用针灸治疗。金莎说她要找一个专门的医生才能治疗她的咳嗽，这个专门的医生就是她的中医师啦。其实我在治疗病人的过程当中也治了很多因为感冒而引起的急性咽喉痛，然后不停咳嗽加卡痰。其实针灸能达到很好的很迅速的疗效，比消炎药其实治得更彻底。消炎药也不是说消炎药不能用，只是说最好能够配合在一起使用，能够起到更好的作用。像金莎他们如果只吃消炎药的话，其实很难在1个星期就是达到那么好的疗效，能够唱出那么完美的声音。一般正常来说，就是正常人就算休息1个星期，他们也会觉得声音很难恢复。所以这就是中医博大精深的地方。如果大家对于我的分享感兴趣的话，或者是想更深入的讨论中医的治疗和保健，请大家点关注、点赞、分享，或者你也可以在评论区写下你感兴趣的话题，我也很乐意和大家一起讨论分享。下次见啦，拜拜。